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Francis Mom，今天给大家 review 这本DT Bird 的 Funny Body Songs。它这个就是这个也是新款，然后可以直接插线，然后充电，然后有这个2个音量的档可以选。它这个里面有12个声音，比较好玩的，它都是这种日常奇奇怪怪的声音，就比如说这个肚子咕噜咕噜叫的声音，然后这块可能有放屁的声音啊，打喷嚏的声音，然后还有打嗝啊，然后冲厕所啊，然后这还有一首放屁歌。My daddy makes a sound he can toot。大概就这么一个很有趣的歌，然后最后还有一些什么打呼噜的声音、打哈欠的声音，就都很生动形象，然后小朋友都特别喜欢，然后大人可能没那么理解，但小朋友真的很喜欢听这种奇怪的声音，尤其是放屁的声音，然后推荐给大家。这是 DT Bird 的 Funny Body Songs，我是 Francis Mom，喜欢的话就关注我吧。